一二次啊。我是刚刚列车长的八一十二年了。四月。四月二十一号，台北捷运淡水新线士林站哦，属零，1053分。我拍摄的是一二次，开往淡水的 C38型525526编组。我刚联系刚刚的时间哈，拜拜哦，再见。我现在半夜的进站。拜拜，我的C38型啊，淡水的一二次站，台北捷运淡水新线40站驶离了。然后对向月台那个我看一下，往象山143次哦，143次看往象山的C38型521522编组的高亮系统，刚刚我是讲出象山，对。然后现在离开了，刚刚是525嘛，一二是525526，然后这边是143次，关闭车门。拜拜，再见！若想朋友们，咱们多多点我们的留言，咱们哥直接见，拜拜。啊，谢谢各位的节目，拜拜。